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水天玄机，我是水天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聊农村阳宅不能犯的3大风水禁忌。阳宅尖锐啊，一惹上祸上身。由于现在这个农村呐发展越来越好，现在很多农村人呐都会在老家盖一座属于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，情感不顺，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，记住微信266-82135。健康和财运，因此农村人千万要重视这个阳宅的风水禁忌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这些农村房子的风水禁忌。首先，阳宅太过尖锐的话，惹祸上身啊；地方太窄，煞气容易聚集。当然了，如果这个太尖锐的话，也是不太好。空气流通受到阻碍，对生活呀也会带来一些非常不好的因素。而且风水学中啊，将其认为这个祸端呐容易出现这个地方，比较常见的就是这个3级死胡同里，还有交叉路口容易等。盖房要打好地基，此时要避开这个三角形或者阶梯形的墓。然后尽管如此啊，建筑物很多奇形怪状，但是千万不要打破规矩的地墓。这在风水学中啊也有介绍。想要家庭这个稳定啊，需要方正房屋结构，而且这样的结构也能让空间得到充分的利用，财运就不会受到影响。那么其二，门前枯树易让家境衰败。一般回乡建房的大都是崇尚自然和田园风。不过即便如此啊，也没有必要太大的种树在大门前，这样阳光啊会被遮挡，时间长久了就会带来阴气，从而啊让财运受到了影响，对家人的健康也是非常的不利。另外一方面呢，还会呈现屋内的阴气啊无法排出室外。下雨打雷的天气里面还是十分容易遭打雷电，危险性还是比较高。每到这个秋季啊，落叶也非常的多，容易使得家庭啊衰败。那么最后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动土之前呢必算这个八字。虽然说盖房子要选择在春天，但是孕育时候啊需要这个谨慎啊。我说的这个孕育啊是说这个孕妇。除此之外啊，即便盖在这个猪圈呢，鸡窝也会受到这个孕妇的影响健康，存在流感的可能性。还是不大意，主人可以根据自身的实际需求啊，对大门的材料、功能、款式等做出选择。但是在大门安置的时候啊，最好可以结合主人的生辰八字，最理想的朝向主人本命的吉方。如果朝向凶位，那么需要办法折中，或者是调理家中的风水。总之，建房的时候啊，要让阳光充分的照进来，风水自然也不会很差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今天大家的收看。有问题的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水天玄机进行来交流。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。